这次回旧金山，他没有再去韩顺平的庄园，而是在硅谷找了个酒店住下。第二天，于伐科也从渔业公司的总部赶了回来，约克同样如约而至，加上陈东5人聚在林浩的套房内，约克兴奋地公布着数据。截止目前，标普的指数已经下降到了611点。目前金融市场的风向很乱，有人认为标普接着会有一个较大的反弹，而有人则是看衰，认为有可能会跌破500点大关。老板，我们还接着赌一把吗？林浩不置可否，而是反问约克，以你专业的目光来看呢？约克自然也在不断的分析。老板，其实今年上半年全国的经济情况还是不错的，但下半年房地产下滑严重，次贷危机的苗头已经显现，我觉得我们还是可以再赌一把。显然他是看衰的那一类。林浩又将目光看向乔伊，这老小子出身华尔街，原本还是老虎基金的成员之一，却见后者摇了摇头。标普涉及行业多，相对来说指数比道琼平均指数要广泛，反映的也更为透彻。约克所说的次贷危机我是认可的，或许接下来会越来越严重，但标普指数已经跌到了谷底，如果再往下跌，那势必会影响所有投资者对一个国家的信心。要知道，目前美国的 GDP 可是占了全世界的 24.3%。林浩对于这些没啥概念，对于次贷危机他倒是听过，好像老美还找咱妈借了钱才度过的难关。至于这些因素在金融界的体现，他压根就不知道怎么分析，但他知道不能再买跌了，接下来肯定会反弹。当然他也不会再买涨，因为他不知道这个反弹的空间有多大，持续的时间有多久。说白了，这笔投资到此为止，他是投机分子，一锤子买卖。至于以后，他会把这笔钱投入到国内的新兴行业中。老美除了苹果和特斯拉，还有自己的渔业公司，其他的不玩也罢，甚至是渔业公司，等到两国关系进入冰冻期前，他都会考虑出手。3天时间，约克，我给你3天时间完成交割。林浩抬起3根手指，语气不容反驳。老板，真的不考虑再看看？约克觉得错过这个机会有些可惜。林浩没有再开口，约克明白了他的意思，继而扭头看向于伐科。看我干什么？阿浩的决定就是我的决定，抓紧时间去办吧。3天时间可谓是弹指一挥间，林浩也算是喜悲参半，当然还是以喜为主。他的记忆中，标普可是跌到550点左右，但这回也才降到600点，相差了50点。在股票证券上他不懂，所以就会保守。现在到了时间节点，也没必要再等了。不过紧接着让他愕然的是，就在他结算的这3天，标普再度呈现断崖式下跌，最后一天甚至跌到了563点，这可把约克心疼坏了。一再劝说林浩留一部分别急，但林浩这把是铁了心。3天一过，第4天中午，林浩的套间里，这次只有他和于伐科，还有约克。乔伊识趣的避了嫌，而陈东可能是考虑到于伐科的原因，同样没有参与。约克，说吧。约克手里拿着他统计的一张纸，微笑着起身，轻咳一声：先生们女士们。见林浩目光开始变冷，他立刻又讪然地坐下。 Boss， 你真的一点幽默细胞都没有。 OK， 我现在公布您的2832万美刀，我是分成27个账号运作的，有多有少，统一全是25倍的杠杆，等于说我们投入标普的初始金是 7.08 亿。截至昨天，也就是最后一天的交割，每个账号的收益或多或少有些波动，细致的我会发往您的邮箱。现在我公布一下总金额吧。说到这里，他当先哈哈大笑起来。去掉成本、杠杆利息以及操作税费 ，Boss， 你总共赚了 19.26 亿美刀，恭喜你 Boss， 你才是真正的金融天才。你若是愿意公开身份，我想你的风头会在短时间内超过巴菲特的。林浩的心脏也是狂跳不止，他知道这笔赚大了，也有心理准备。但听到这个数额时，他还是难掩激动，要好好算算。妈的，今年好像汇率跌了，从之前的8开头跌到了 7.63， 19.26 亿是多少？天啊，近147亿，自己成了100亿先生，咋就变得这么有钱了呢？感觉好不真实啊！卧槽，阿浩，你个牲口，你比我有钱了！于伐科一边惊呼，一边懊悔啊，怎么没像阿浩那么大魄力呢？自己也赚了，但没他赚得多呀，感觉比不赚钱还难受。咦，自己这是什么心态？不应该为兄弟感到高兴吗？高兴个锤子，奶奶的，几个月时间100多亿啊，抢银行合法，这货几个月也不定能抢这么多。那个 boss， 这其中有我的1%。林浩没好气地看了一眼约克，少不了你1分钱。boss 大气 ，boss 威武 ，boss 文成武德，一统。林浩愣了愣，你丫还看过武侠小说？我最喜欢的就是武侠，在贵国留学时，我可以看看一夜的。我最喜欢的就是任我行，还有那个陈坤，够贱够狠。于伐科也懵了。你丫品味还真的与众不同。聊歪楼了，约克很快将话题扯回正道上，公布了于伐科的盈利。他投入的是2000万，5倍的杠杆，盈利总额是 2.72 亿美刀。要说在几个月时间，2000万变2个亿，在谁看来这笔投资足以用无与伦比来形容。但和林浩一比，于伐科总感觉自己开心不起来。行啊，答应你的私人飞机给你安排上，还有欠你的钱一把还你。
我要收利息的加倍。想都别想，还想不想要飞机了？林浩又看向约克，这笔钱怎么弄？已经转至老板海外注册的公司，还需要一点手续。放心吧，我会把收尾处理干净，10天时间，保证到您的账上。我想问一下，这笔钱是全部转入贵国？他口中的老板指的就是于伐科，两人都是自己老板，所以为了区分，让两人知晓自己称呼的是谁，所以他称林浩为 boss， 称于伐科变成了老板。林浩算了一下，留下2个亿，剩下的全部给我转回去。boss， 这么一大笔进入贵国，我估计会有人监控的。林浩挥了挥手，只要进入我的国家，剩下的事你不用操心。约克离开之后，林浩看向于伐科。对了，我到底欠你多少钱？19.26亿美刀。滚蛋，有欠条的。于伐科挠了挠头，你借了几次，我也记不清了，回去让财务算一下。林浩心中自然是有数的，人民币没多少了，早先借过3笔，好像也就2个亿多点，但水岛股份返还折了2亿，这部分冲抵后，估计不用还多少。在美国总共借了2笔，第一笔借了2个亿美刀，用于买苹果股票和投资特斯拉，第二笔淘金开始前，他又借了5000万作为启动资金，这部分是2.5亿。对了，美国这边借的，你要是想还美刀，自己跟约克说一下，让他多借留一部分。放心吧，我让财务弄好后再把账单发给你。美国这边借的利息就不提了，毕竟我也赚了2个多亿，而且是跟着你赚的。还有苹果的股票，目前来看涨势也非常的稳健，又是一笔不错的投资，所以私人飞机还是我自己买吧，也算是奖励我自己。你确定？别扯犊子，我可告诉你，你帮我在村里建的院子，别想我掏1分钱，包括内部装潢和配套的家电。林浩笑了笑，相较私人飞机，这些真是小钱。阿珂，谢谢你。谢个锤子，我要吃大户。对了，今晚我要找2个车灯大的，钱你出。吃喝我买单就算了，嫖资让我付就不像话了吧？况且跟大水球一样，毫无手感有啥意思？于伐科像是一个撒气的孩子。我不管，今晚消费全部由林公子买单。行，我买，你大爷的！你大爷！